什么原因呢？打呼噜呢，有可能是生理性的鼾声。生理性的打呼噜呢，一般声音比较轻柔，有节律，那么它对人体的损害呢不明显。另外一种呢，就是病理性的打呼噜，那通常呢就是我们说的阻塞性的睡眠呼吸暂停，它会导致我们呼吸暂停、缺氧，然后引起全身的氧化应激，引起全身的炎症反应，导致全身多系统、多器官的损伤。那这种情况呢，封住嘴巴呢是没有用的，因为呢，我们人体呢有一种保护机制，当我们上气道不通畅的时候呢，它自然呢会张开嘴巴呼吸，获取这个足够的氧气。那如果说你把这个自救的行为打断，封住了嘴巴，那很有可能呢就会导致窒息。